大家好，欢迎来到沉香醉梦，关注身心健康，创造美好生活。我是小梦。继承十亿资产，成为公司 CEO 后，前女友出现在我的办公室，她扯着我的袖子，哭得撕心裂肺。景旭，你不能这样，你说过永远爱我的，你有了钱就可以这么快就不爱我了吗？是你先说爱我的，你不要我了吗？我疲惫地苦笑一声，这世上最不能质疑我爱不爱的人，就是你乔诗雅了。你忘了吗？乔诗雅，我一字一顿，是你先不要我的。我穿着一身笔挺的西装，生平第一次感觉紧张到快要晕过去。我要迎娶的是我的小青梅乔诗雅，总角之宴，言笑晏晏，我与她青梅竹马21年，如今终于修成正果。眼前的少女身着纯白花嫁，有一双盛着星海的明媚眼眸，手中的戒指在阳光照耀下熠熠生辉。毕业后，我花光了所有积蓄，为她买了专柜上最贵的钻戒，我想把一切最好的都给她。戒指触碰到她指尖的那一刻，我没想到她抢过了我的戒指。她打量着，一反平常温和的模样，面上带起我不曾见过的鄙夷。我一怔，他道，景旭，他回来了，我爱的是一直都是他，我不需要你了。话音一落，有人从人群中走出，那张脸我不曾忘记，他叫何须，是诗雅青春时代死去的白月光。婚礼上何须的出现，身后尾随了一群人来大闹我的婚礼。何须踩着款款的步伐走到我面前，从诗雅手中接过了那枚戒指。这么穷酸的玩意儿你也拿得出手吗？怪不得小雅不要你了，你看看你，你跟条哈巴狗似的窝囊，捡我不要的破鞋穿了10年。话音一落，我怒气冲冲，你凭什么这么说他？反而诗雅却不在乎他所说的话，他挽上了他的胳膊，嘴角陪他一起勾着对我嘲讽的弧度。戒指被懒散地抛出一个高高的抛物线，不知扔到了什么地方。他与乔诗雅十指相扣，相视一笑，他好看的眉眼弯弯似月牙，我这才恍然意识到他长久没对我笑过了。他们走后，我找了很久才找到戒指。我颓然地看着戒指，其实不必这样的，诗雅，我曾经说过，比起你和我在一起，我更愿意看见你幸福。如果跟他走会让你感到幸福，那么我会放你离开。蹉跎了21年的光阴值得吗？我抬头发觉我朋友正恨铁不成钢地看着我，他要抢走我手中的戒指，我喉头一梗，将戒指忙捂在心口。半晌，我才答道：“是我自找的。”放屁！明明是他忘了对你的承诺。他信誓旦旦和我说那些誓言，大概不是忘了，而是从一开始就是谎言。景旭，你相信我，我再也不会为别人倾心了。景旭，等我们老了，就去环游世界吧，做最自由的一对小老夫妻吧。是我多年的自苦，我甘愿在他跟前当了何须10年的替身。他嘴上念着的是景旭，心里念着的却是何须。我其实很清楚我的定位，我是备胎，当白月光落幕时才轮得到备胎上场。恰好诗雅的白月光在10年前被一场车祸带走，人人都以为我和诗雅是对方互相的白月光，我充其量只是个替身，还长得不像他，声音更不像他，只是他孤单，所以我才在罢了。从小到大深深地喜欢着他，我也知道他从不爱我，哪怕那时他爱的人还没出现，他也要先把我当备胎养着。可陪他撒泼打滚的是我，被他拉着在院子里种小花小草的是我，扯着明媚灿烂的笑意，他在儿时问我愿不愿意和他一直在一起，这些年我怎么甘愿呢？他一发不可收拾地爱上了那个不良少年，是在高三那年，在我眼中是鬼火男孩的何须，在他眼里却是桀骜不驯。那年何须转来我所在的班级，诗雅见他的第一面就对他惊鸿一瞥，立马沦陷了。他总跟着他出去玩，我听说他原来是被何须带着去吸烟喝酒打牌去了，每每我要带他回家，他都会摆出一副特别不耐烦的模样。景旭，你再拦我一次，我接下来这一周都不会跟你说话了。他最知道怎么拿捏我。上了大学后，
偏偏何须竟然也上了我所在的院校，用100分的高考成绩。鬼火少年背后强大的权势与金钱，怕是分数为零上大学，在他眼里都不在话下。那时，诗雅每一次来学校找我，都是拿我当幌子去找他。他高考选学校，选了我们学校隔壁的专科院校，任谁都说，他连选学校都选临近我的。只有我知道，他这一门心思都在拿我当挡箭牌，在另一人身上。他学会了炉火纯青的对备胎欲擒故纵，缠着我多了些，也只是为了何须。他要我陪他探究何须的喜好，给他出讨好何须的主意。我忍不住开口问他道，不是说考核我的感情吗？不是说如果能看到我的真心就……他神色躲闪，没人说考核你的同时我不能喜欢上一个人。景旭，你这不是在道德绑架我吗？那时我大概就明白，我一定会是输家。因而当收到何须出车祸去世的消息后，他前一天还哭得肝肠寸断，第二天就说可以和我在一起时，我竟然也恍惚，巴不得他真可以移情别恋那么快，这样他说爱我的话或许也就不是骗人的了。婚礼没办成，亲朋好友都用一种颇为诡异的神色看着我，我受不住那样的同情眼神跑了。路上我接到一个电话，电话备注显示名字为何阳，接通后对面的男人音色沉哑，他问我想好了吗？我不是在邀请你合作，而是在通知你，你必须跟我合作。我依旧没同意也没拒绝。那边接着道，你最好不要继续消磨我的耐心，这个合作对你百利而无一害。我笑了，是对你百利而无一害吧，我可是被你推出来当靶子了。对面也跟着笑了，说没想到被你给看出来了，可也由不得你拒绝。据我所知，你的未婚妻才刚得了最佳新人奖，所以如果我把接下来这份邮件公开在网络上，也应该会引起不小风浪吧。话刚一说完，我就收到了一封邮件，我点开是数条视频和录音，视频画面显示的是乔诗雅和何须两人共入酒店的画面，时间跨度长达5年。我们在一起的第5年，或许更早，他就已经开始和他的青春白月光搞在一起了。随机的一条录音里，我点开听到了诗雅和何须的声音，夹杂着肉体碰撞的声音。我紧握拳头，听着爱人和另一个男人欢愉。录音和我过往的回忆接轨，原来那天诗雅的生日，那段时间我得了阑尾炎，诗雅说自己生日孤独，我于是推迟了住院的时间，忍着剧痛去找她。等我到了时，他却说自己又有了新工作任务。我看着偌大的生日蛋糕，只遗憾没法让他吹生日蜡烛许愿望了。可没想到，原来所谓的新工作就是和他共赴云雨啊。录音里何须问他，他今天特意找你过生日，听说还得了个病，你不去看看吗？没必要，他装得要死要活的，他能来找我就代表他一点也不疼啊。他淡然一笑，接着说，好了，我都满足你的恶趣味把他骗过去了，你最好用力点。接着密密麻麻的喘息声加重了几分，我破罐子破摔，刚想说那你随便公开吧，对面却先说道，抬头看前面。我顺着话语一抬头，看到诗雅站在我面前，她站在凛然的风里，我下意识的冲动是怕她受了风寒，只想拥她入怀。是你搞的鬼吗？你要曝光我是吗？景旭，你什么时候跟踪我的？你在我身上安录音机，你把我当做什么了？道德制高点审判我，你有意思吗？乔诗雅怒气冲冲朝我走来，我还没反应过来就被他扇了一巴掌。我捂着热辣的脸颊，起了想和他争论的心情，便也不辩解，说道，出轨这条路不是你自己走出来的吗？诗雅又给我一巴掌。什么出轨？当年何须死了，你不也是趁虚而入才和我在一起的吗？你装什么深情男人，你钻了何须的空子，我现在回到他身边有什么不行？当年明明是诗雅求我别走，没想到现在成了我趁虚而入。我苦笑，他回到他身边随时都可以，可我就活该被蒙在鼓里5年吗？我看着他扭曲狰狞的憎恨面孔，他好像真的觉得是我害他没和白月光在一起。半晌，我忽然既难过又忍不住笑了起来，连一个外人都知道我的软肋是乔诗雅。
就算被背叛，就算被抛弃在婚礼现场，就算被污蔑，就算被扇了狠狠的一巴掌，在见到他的那一刻，我也忍不住心里会偏向着他。这早成了扎在我根骨里的习惯，改不掉了。我感到悲哀，越难过越想笑，越笑则越疯狂，引得路人都在侧目。诗雅看上去有些怕我。你发什么疯啊？景旭，你要毁了我吗？这么多年的情分你不念着，就因为我追求爱情你就要毁了我吗？我道，诗雅，你走吧，录音和视频我会处理的。你觉得我会相信你吗？我怎么知道你是不是骗我？我神色认真地看着他的双眼，大概我眼里全是心碎。对视一眼后，他连忙错开了视线。我问他道，诗雅，这些年我有任何一次骗过你了吗？何阳是何须的哥哥，我们很快谈好了合作，他不发布视频录音，我则会根据他的指示行动。少时我与何阳其实曾有过几面之缘，从我大三开始那年开始，何须喜欢招惹我，我气急败坏，在操场又一次被他拦住后忍无可忍。玩完了哦，你不想和我玩吗？那边很多人都迫不及待想和我玩呢。他拍着篮球，穿着一个贴着硕大骷髅头的非主流背心，漫不经心地指着远处乌泱泱的一群人。少烦我，你爱和他们玩就和他们玩。我甚至都怀疑过他或许是个 gay， 不过听说他在前一个学校女朋友无数，转来只一个月他就同时交了七八个女朋友。诗雅不可自拔，他告诉我他都有七八个女朋友，不更说明他魅力大吗？他借着我这层来打通和他的联系，谁知道后来就连谣言也渐渐传了出来，甚至被造谣怀了孕。校园论坛上有一张照片，是他上我的车，而后我俩进旅馆的照片，可那只是诗雅想去拍何须照片。他那天是想着能找个高处能俯瞰到何须所在的篮球场的位置，记录下他一刻神采飞扬的模样。谣言扩散开来以后，不少人背地里都在说他脏。我那天看到诗雅抱着何须哭，说自己没有做坏事，别不信他，别嫌他脏。在校园论坛上顺着 IP 我找黑客把造谣的始作俑者给揪了出来，可意料之外的，那人是何须。找到何须时，他正在一个巷口和一个火辣的热裤女孩热吻。我走过去拽着他的头发往后薅，你他妈谁呀，老子草了，松开，我日。我一脚踹在他肚子上，面色阴气沉沉，是你造的谣，你还有脸抱着他安慰他。他脸色一下清白，忙要回手时，我又一脚踹过去，我他妈问你话呢。他被踢得歪三倒四，倚在巷口的歪脖子树上直不起来腰，他自己要冲上来贴我的。他那么脏，我也没嫌弃他呀，说谁脏呢？谁造的谣，你自己不最清楚吗？我继续揍他，他却一笑，露出来的牙上都是血迹，怪不得老爹不要你这个。他话没说完，或者该说是我没听完，脑袋就不知道被什么给重创了，一阵轰鸣。回过身来，我就看见诗雅站在那红着眼眶，豆大的眼珠落地，他哭得上气不接下气。我最怕他哭了，来不及顾着自己的伤，反而心揪成一团担心他。我一晃，下一刻才发现他手中拿着的是我给他买的书包，那包里装了块砖头，包外边则沾满了血迹。原来是诗雅把砖头放进包里，抡砸在了我脑袋上。我脑海轰鸣的同时，只能依稀辨别他张嘴说的话是对不起。我笑了笑，心想他是太怕了，也不是故意的，于是张开双臂，我想说没关系，他却错过我，径直走向何须。轰鸣结束的那一刻，我听见背后传来的他的声音，颤抖的，细碎的。他对何须说，对不起何须，我应该拦住他的，我来救你了，我带你去医院，你讨厌他可以，别讨厌我行吗？他被诗雅带去了医院，我被一位过路人送往了另一家医院。医生说神经压迫，以后右耳几乎要聋，左耳倒是保住了，好在送来的及时，脑袋受重创，但凡晚来一点，这条小命怕是保不住了。他指着旁边的十分酷飒的机车服女孩说，谢谢人家吧。我要起身被他按回去，哎，别起来，少动来动去。
我嗓子干涩，扯着哑音半句谢谢还没说完，他就简单粗暴把水对我嘴里。抡你砖头那姑娘带着精神小伙跑了，不过我把那两人的脸记得清清楚楚。出院以后我带你去警察局报案，掘地三尺也能把人找出来。别，我忙说道。别去了，他也不是，我话没说完他就打断我。我靠，你不会想说他不是故意的吧？他用一种匪夷所思的目光看着我，什么品种的小丑？我被水呛到，半晌答道，她是我妹妹。他似乎有些不服气，瘪着嘴说，欠打，你当哥的该好好教教她。我在医院躺了三天，这三天时间诗雅都没来看我。我妈见我这副模样，就说要给诗雅妈妈打电话来评评理。我没告诉她我幼儿不能要了，对她说，算了妈，没必要。阿姨是听说院子里闲言碎语的八卦，才得知我被打进了医院。她第二天提着大包小包的礼品，三句话一鞠躬来赔罪。阿姨看着憔悴的不行，似乎她看出我的焦躁，一怔也绷不住哭了出来。原来诗雅也已经失踪了三天。我拖着受伤的脑袋，找医生千叮咛万嘱咐，要我离院后不要做受刺激的事。找到傍晚，阿姨劝我回去休息休息。我半夜忽然想起有个地方极有可能诗雅在，何须家。他家不在城市，坐落在一座林区里。他家的老先生喜好清静，我半夜忙打车去，在林子里迷路，遇到了一条蛇，差点要了我的命。后来被大大小小的蚊虫叮咬，直到浑身是包，破晓时分，我翻身进了花园。一趟行程下来，我一身狼狈，跟乞丐似的，也实在顾不住了。我就怕诗雅出事。到了别墅跟前时，我见到何须赤裸上身跪在别墅门前，他旁边有位年轻男人拿着一根长长的金条，在他背后划拉出血迹。我有些惊讶，看到何须身旁站着的另一个人，那人就是何阳，我第一次见他。诗雅像是被罚站着，啪嗒啪嗒落着豆大的泪水。何阳鞭条抽得越来越凶狠，仿佛泄气。我忙跳了出来，他看到我迅速抱上了我的胳膊，像是有了靠山，身板都更直了些。抽金条的何阳收了手，看着我，小姑娘的朋友。我把诗雅护在身后，他轻蔑对着诗雅笑了一下，说，要不自己问问这两天发生了什么。我一怔，就又听到他开口，最好带他去医院查查，两个人挺有意思的，喜欢找刺激，既想着要隔墙有耳，又要不想让我发现，我又不是傻的。消息像电闪轰鸣劈在我脑袋上。我回头问，三天都和他在一起？他咬唇轻点头。我又问，带了吗？他唇下溢出了血，摇了摇头，抬头眼泪蓄在眼眶里。景旭，我求你了，你别告诉我妈，她会打死我的，我求你了。我忽然感到呼吸不畅，像是被扼住了喉咙。在我于医院命悬一线时，他砖头砸在我脑袋上，不留余地的发狠，他连半点愧疚都没有吗？医生说我不能受刺激，他不是危言耸听。那时我脑袋钻骨般疼，却反而庆幸自己晕过去了。他哪怕吃了药，最后也中了奖。何须像人间蒸发了似的消失不见。我陪同他悄悄摸摸检查。手术那天，那男人也来陪同了。诗雅完成手术，得知何阳也在时，非要叫他过去一下。他拉着何阳衬衫衣角时，三番四次欲言又止。反而何阳心领神会，他去国外念书了，钱我会补偿给你们的。诗雅眼泪流得止不住。我不要钱，你们让他回来好不好？何阳摇了摇头。我给他喂着粥，问诗雅真就那么喜欢？他哭得语句稀碎，喜欢啊，喜欢的心，心都被挖空了。他心就一颗，其实我早已知道他那块是空的了。我讪讪一笑，把他哭得凌乱的碎发揽到耳后。他忽然有所预感，抱紧了我，你别走了行不行？我说，你打我脑袋这事我可以既往不咎。你说你愿意被他造谣，那也怪我确实多管闲事了。你后续的所有问题你也见到了，我都帮你处理的还不错。诗雅，我唤他名字，他忙应下。我送了你很多的物件，你都扔了。他一怔，你怎么知道？我跟你说过很多次喜欢，你也都视而不见，对吗？
他喃喃道：“景旭，你享受我给你的照顾，可我是人，是人也就会累。”他慌了神，忙问：“你也不要我了吗？你们都不要我了吗？”“别，”我道，“不是，是你先不要我的。”“是啊，是他先不要我的。”明明这时候我都打算放过他，也放过自己了，却因我再一次心软，因而折了近乎又十年光阴。何须杳无音讯的那年，我替他在他爸面前瞒天过海，却没懈怠过学习。我成功申请了出国留学，反而诗雅因为何须的消失不见而颓靡。最终他被专科学院给退了学。我提着行李要走时，他问我：“我重新考大学，你陪我去复读吧，行吗？”我没说话。他快哭了，又道：“景旭，从小到大不是我做什么你都陪着我吗？”我问他：“诗雅，你是出于什么心情要我留下的？”这次是他沉默了半晌，说不出一句话。快要登机时，他忽然提起小时候的事，他对我道：“你留下来吧，我求你了。”我还是没答应。我们的生活本该如此，再无交集，渐行渐远。我在英国读书的第二年，没想到诗雅也来了。他带来了何须的死讯，还告诉我说，这些年他终于看清了自己。“景旭，我发现我爱的一直都是你。”我心里恍惚，可也不敢认他这句话。在异国他乡，我避嫌的速度跟不上他追赶的速度。后来在我生日那天，他给我准备了一场盛大的告白。诗雅泣不成声，哭着说：“年少时有那样一个人，他特别爱我，出于攀比，出于虚荣，我始终不肯给他答复，也时时刻刻舍不得他离开我。我借着他给我的喜欢恃宠而骄，于是事事都靠他，事事都赖他，所以我最后把他弄丢了。”他一顿，那一双明媚的双眼像起了雾，正下着一场润泽的小雨。“我花了很长时间才找到了你，你愿意让我一直留在你身边吗？”原来电影里拍的某一时刻，时间被无限拉长，四周静音，不是唬人。那一刻场景在我脑海里重演了，和他相处十几年的记忆汹涌而来，尘封已久的我的喜爱终于窥见天光。浪子回头还金不换，他只是年少时爱了一个错的人，又不是犯了什么弥天大错。我和他相拥，依偎在他耳朵轻声说出那一句好。自此我不知情地作为替身，将我的十年尽数折在他手上。我后来听到过最寒心的一句话，是那天傍晚，他坐在夕阳西下看着远方，对着电话那头，他怅惘地说：“他特别不像他，不过现在我陪着他，终于有点像他了。”我不愿意承认自己被当作替代，我争不过死人，就不去和死人争，活人得向前看。我愿意用烟火带他走出少时爱人失去的痛苦，所以抱有这样的奢想，其实也活该我折掉十年光阴。诗雅逃婚那天清晨，一位律师打来电话说要给我分遗产，事实在太过离谱。我妈她给我的消息是：“你确实不是我亲生的孩子。”我妈？哦不，应该是我养母嗑着瓜子，全然不顾我，整个人惊讶的下巴都快掉了。“你亲妈跟我说，你要是发现不了，那就一辈子稀里糊涂过下去。要是你真发现了，也不瞒着你，我真不是亲生的。”我不敢置信。我养母递给我一把瓜子，示意这是个长故事。简单来说，我妈是老富豪的初恋，我妈带球跑了。再后来，我妈用生命威胁，不让富豪介入我们的生活。我妈后来生病去世，我被托付给了我现在的老妈。富豪答应是答应了，打从我长大从来没出现在我的生活。临死了，他却想在我生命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那巨型的大额财产整合下来，他几乎分给了我40%。我的父亲从天而降就算了，我还平白冒出来了一位哥哥，一位弟弟。比较扯淡的就是，他们分别是和我颇有渊源的何阳、何须。时间倒回到当初，那句何须骂我的话，以及他闲来无事就来招惹我的举动。怪不得老爹不要你这个，原来一切有迹可循，我没听到的最后三个字是私生子。所谓的合作，其实是何阳单方跟我提起的。遗产分配上，我40%，何阳和何须都少了一些，是30%。他何阳打算把那30%给我。当有了那30%后，
我就可以名正言顺地成为集团的 CEO 了。天降的富贵让股东大会的一些老头似乎很不服气，可有何阳的力挺，他们再多的不满意也只能憋在心里，留在审视我的轻蔑眼神里。诗雅逃婚的第二天，我就上岗 CEO 了。何须则带着他把诗雅安排进了我们公司的影视部，他说是要带他来见见老总，这职位本来是何阳的，现在却是我的。见到是我坐在那个位置上时，何须和诗雅都目瞪口呆，始料未及，挂在脸上的笑容僵住了。我哥呢？我哥呢？他冲我大吼道。我笑了，说你不是最早知道我也是你哥的吗？怎么我坐在这里你就不肯认了？他妈的，你算什么东西，也配坐在这个位置？何须气急败坏，紧急召开了全体股东大会。可我的继任合情合规，合法合理，何止是他，在座的多数老头恨得牙痒痒也无可奈何，他们只能听着律师又一次将老爷子的遗嘱和何阳的股份转告合同再念一遍，并宣告综上，贵公司 CEO 理应是景旭先生，各位可以提出任何异议，但所有异议将被作为无效提议处理。一场关于针对我的商战拉开帷幕。我是靶子，谁都想揪出我的错然后拉我下马。当天晚上，诗雅就敲响了我的办公室门，那是下班时，公司职员走的都差不多了，我刚一开门就有人撞了进来。他穿着火辣的紧身包臀裙，涂着嫣红的嘴唇，眼尾哭得水红，刚一和我对视，他就拥了上来要吻我。景旭，阿旭。我来不及躲，嘴唇相贴的那一刻才借着力把他推开，我不过轻轻一推，他下一秒就立刻跌倒。他惊呼一声，卧倒在地上爬不起来，眼里立马蒙上一层水雾。他对我道，景旭，我错了，我错了，我向你道歉。他长相是典型的娇弱类型，气质超凡脱俗，哪怕此刻浓妆艳抹也不失清新的底色，一哭会让人觉得多辜负他似的，恨不得摘下天上的星星给他。我看着他，心上像被压了块大石。很久以前我视他为天中月，可现在我不想去摘月亮了。他哭得越来越撕心裂肺。景旭，你不能这样，你说过永远爱我的，你有了钱就可以这么快就不爱我了吗？是你先说爱我的，你不要我了吗？我疲惫地苦笑一声，这世上最不能质疑我爱不爱的人就是你乔诗雅了，你忘了吗？乔诗雅。我一字一顿，是你先不要我的。喂，你想什么呢？这么出神。一句话把我思绪从回忆里拉回，我抬头看，是我新来报道的秘书。当 CEO 这些天来几乎给我忙得脚不沾地，当年匆匆一别的机车少女，我现如今知道了她叫黎烟。褪去酷炫吊炸天的机车服，她长相可爱的有点不像话，做事却雷厉风行，符合她 CBD 精英的作风。她说自己是真当过老总的。当过老总怎么还会愿意来当秘书？黎烟，怎么没见过破产了的落寞大小姐？公司交给我弟，他给我搞破产了。三十年河东，三十年河西，我总有东山再起的一天。这天下班时间，他折返回来，在我面前说，公司一楼大厅有一姑娘不肯走，她不就是当年一砖头把你耳朵抡聋的人吗？这些天下班时间，诗雅时时会来我这里。李嫣道，我还记得你当时骗我，你骗我说她是你妹来着，结果人家现在在大门口大喊你的名字，说爱你入骨，没你不行。听见爱这个字，我笑了。李嫣问我， Boss， 是你自己去处理一下还是我替你？我说算了，等他自行离开吧。他扶额， Boss， 你这个水平究竟是怎么当上 CEO 的？你的工作表现给我一种公司明天就要倒闭跑路的美感，不处理他公司舆论怎么办？我发话让黎烟去处理了。后来有一天我问黎烟道，你那天跟诗雅说了什么？他一声不吭就走了。那时就见他下到一楼拉起诗雅，两人聊了聊他就走了。黎烟说，不要小看一个秘书的专业素养。何须不知是完成了一项什么大单子，耀武扬威的要来我办公室，他想给我个下马威，
可见我之前还得走个给我秘书办公室报告登记的流程。李嫣那小子嚣张得很，我就把申请流程搞得又臭又长，结果小子骂骂咧咧气走了。我也能想象何须是什么表情了，他对我说，接下来你可得顶住了，顶住了咱就成功。我点点头。商战老头们阴险狡诈，要没黎烟给我多提个醒，我几乎能被啃成渣子。他忽然拉着我的袖子说，你衬衣为什么这么破烂？多少钱买的？我回答，300多。嘿，李嫣扯我袖子指着说，我朋友圈有个代购卖假货时我还见过这一件呢，20出头的价格。行吧，就连衬衣他也不给我真的。为了体面，李嫣要求 boss 必须换下这件衬衣。我没想到会在那里遇到何须和乔诗雅，他挽着他的胳膊，如同这世上任何一对普通的小情侣亲昵。我那时正要把旧衬衣扔进垃圾桶，撞上我的目光时，何须趾高气扬地嗤笑我，哟，这不是新来的草根老板吗？不工作了，上班时间还来购物？我不理不睬他，反而直接破防了。最后我平静对他道，我是老板，我爱上班就上，不上班就走。你呢？我反问他，财务总监可以随时离岗吗？我这么一说，他脸色忽变。我扭头对黎烟装腔作势，帮我记录一下，财务总监玩忽职守。黎烟忙拿出一副专业团队的模样，好的 boss。 乔诗雅再没有说话，她拳头紧握。我跟黎烟走出几步，就听见身后传来扇巴掌的声音。我回头看见何须高举手掌又要落下，他怒吼道，你见不见，趁我不注意翻垃圾桶，别人不要的你还敢捡，给我扔了。原来乔诗雅手里抱着我刚扔的衬衣，是我的东西，我凭什么不能拿？啪，又一巴掌落下。我正要朝那边走去，黎烟按住我的手腕，我来处理。黎烟三两下就拿下了何须。最后黎烟把乔诗雅带到了我面前。黎烟说，翻垃圾桶被何须看到了，给打了一巴掌，咱把他带去医院看看吧。他哭得稀里哗啦，就要来抱我。景旭，我还没来得及后退，我专业的秘书就按着他的肩膀，请您自重， boss 拒绝任何不经过他本人同意的身体接触。我生疏漠然地点了点头。他像打了霜的茄子，更紧紧抱住了他手里的衬衫。我们上了一辆车，我坐副驾驶，黎烟负责开车，他坐在后面。乔诗雅说想回家，黎烟开着车七拐八拐，竟然到了一处阴暗潮湿的小巷子里。小巷子旁有垃圾场，散发着恶臭味，乔诗雅说她的新家就在巷子的尽头。看到我不可思议的表情时，她轻笑，被你看到了，觉得我离开你以后过得特别不好，你很开心是吗？我摇摇头。她说，别虚伪了，你心里肯定得意洋洋。她忽然爆发，在后面的座椅上抱头痛哭，听着就让人感觉窒息。她说着，凭什么，凭什么呀，凭什么我要过这样的生活，这些年都是这样。黎烟为此问我要不要送他去医院看看，我刚要点头，下一刻就见远处忽然亮起了一道车灯，那几乎是不管不顾的速度在向我们冲刺。这是一条狭窄逼仄的小巷，不给我们任何转向的机会。我听见疯狂的鸣笛声，轰隆一声，我下意识地侧过身要去保护身边的人，扭头也看到黎烟向我扑来的身影。有人紧紧抱住我，用快要把我揉进骨血的力气。是黎烟，他在护我。失去意识前，他似乎在我耳朵边说了一句话，可是我又耳聋了，我听不到。作为处在商战漩涡中心的我，只参与了商战开端。我在医院躺了3年，是四人中最晚醒来的。醒来后我才得知，原来何阳把股份全转给我是为了让我坏事，选你当 CEO 就是为了让你一败涂地，没想到你和你秘书差点给我干出名堂了，好在你出车祸躺医院了。我觉得他此刻说的也不是什么好话，他带着商业大佬气质轻笑，你只有够弱，那且心术不正的老头们才会露出狐狸尾巴。狡诈，果然狡诈，我就说这合作不能接，我何止当靶子，我还被利用当草包了都。他接着道，况且你这一躺还给我铲除了个我最想铲除的。谁？
何须？他怎么了？我找了最好的律师团队，告了他30年。我倒吸一口凉气，残害手足。他说，我不会这么对你。而他，那是他活该。他说这句话时，眼里流露出的金光如同猎豹。他问我，不觉得奇怪吗？何须？当年明明死了，可他又死而复生了。其实那年他被送走是老爷子的决定，何须那年杀了一个人，老爷子连忙送他到国外，替他伪造假死瞒天过海，可他手上已经有2条人命了。原来何阳心里有一场他不肯容忍的包庇。老爷子年轻时老婆多，何须和何阳妈妈不是一个，他太过重男轻女，是男孩他都当宝，是女孩他就随意放养。与何阳同父同母的还有一个女孩，那是他朝夕相处最为疼爱的妹妹。小妹那时养了一只流浪猫，妹妹跑到车下要带猫回家，偏偏那时她被何须的跑车给撵了。小小的姑娘脑浆都迸裂出来，给何须留下心理阴影，也给何阳留下彻骨的疼痛。何阳最不服气的就是何须连句骂都没挨过，老爷子女儿被撵死连眉头都不皱一下。有包庇就会有恃无恐，从那以后何须便开始了仗势欺人。送至国外的那年，有人在学校招惹了他，他一时冲动就直接把人给打死了。对方家庭打准了主意，一定要何须坐牢，多少钱也不愿和解。老爷子出此下策，送何须去国外，再用假死躲掉一切追责。这第二次的包庇是何阳心里的导火索，何阳全程目睹后更下定决心要让这两人付出代价。何阳恨的不只是老爷子，还有既得利益的何须。老爷子如何死的我不得而知，只是何阳讳莫如深的笑有些阴森。而这场所谓的商战，目标打从一开始就是何须，至于其他的股东老头，他只是顺便一起给打捞送走了而已。一切发生的出乎他预料，却又恰好是他所想。如今何须进牢了，老顽固也清理得差不多了，老爷子给我的40%他一点没动，还让资产升值了。目前那些资产折现下来将近有了快20亿的市值。他临走时说有人想见我。怎么不是他，你失望了？李嫣笑着走了进来。没失望，反而松了一口气。他坐在病床前给我剥橘子。我问他，你这是什么穿搭，不好看吗？他反问。不是不好看，只是看起来很商务风。他说这是微商达人穿搭，30年河东30年河西，现在我公司马上就要上市了。我恭喜了他一句，他忽然掉了眼泪。我问，你哭什么？他抹了一把眼泪，说自己没哭，反而眼眶更红了，说差点你就醒不过来了。我坦然笑着，这不还是醒了吗？咱们四个就你醒得最晚。我忽然想起什么，问黎烟道，你当时究竟跟诗雅说了什么？我总觉得那像是一个让一切都不同的开端。他回复我道，一个人想要什么就跟他说什么话呗。我问他，他究竟想要钱还是想要你的爱？这两者之间，诗雅选了钱。他说他爱最不值钱，钱才是攥在手里的最不虚无缥缈的东西。李嫣，所以我给他指了一条让后半辈子衣食无忧的道路，让他成为何阳的情人。我有些惊讶，不明白何阳怎么能接受他一个最憎恨的弟弟的女人。李嫣接着说，这很简单，何阳不要废物美人，只要对他有用就够了。所以诗雅成了一枚棋子。我脱口而出，合着这车祸是一场你们造成的蓄意谋杀呀？哪有？他忙说，谁能想到他那么疯，一个就趁衣就破防了，直接把咱们给一锅端了。不过李嫣道，他说爱你大概不是骗你的，车祸前几秒我看到他也想护着你，下意识的动作不会骗人，他护着你伤得也很重，所以他也就只比你早醒了3天。下意识的动作不会骗人，我曾经多奢求的爱如今真见到了，竟然也能平平淡淡的面对。现在证明他爱不爱我已经没意义了。我想起便问道，你不是也护着我了吗？对呀。他坦荡荡云木脑袋，我不是在失去意识前就跟你告过白了吗？
原来没被诱饵听到的那句话在这。我和诗雅最近在咫尺的距离就是婚礼那天。我后来才知道他没有所谓的白月光。如果说比起爱一个特定的人，他更爱宽泛的金钱。如果打从那一天开始，我直接告诉他我继承了一笔巨款，或许他可以为了钱乔装爱我一辈子，我也可以至死不渝地被蒙在鼓里爱着他一辈子。谎言如果能说一辈子，那么谎言就不再是谎言。我曾经那么奢望的他的爱原来近在咫尺。出院那天他来找我了，他脸上被划拉出一道很长很恐怖的疤痕，当时他护着我时还没碰到我，就被一块钢铁铁皮戳进了脸颊。见到我时他扯出了一抹笑，笑容苦涩。我却是第一次在见到他哀伤时没有感到自己有锥心的痛，只是惋惜。他对我说，我从来没想过你会不爱我，景旭，这次你是真不要我了吗？别说要不要，乔诗雅，你是个人不是物件，那你还有爱我的机会吗？这次我真知道错了，这次你还愿意？我打断他说，不愿意。他哭得涕泗横流，不顾形象，这次又亮出了新的杀手锏。他拽着我的手让我抚摸他脸上的伤疤，你看，我为了你我没有好看的脸了，你不能不爱我呀。他越说越激动，语言支离破碎，你不能不爱我呀。景旭，你怎么可能不爱我呀？景旭，你能理解我的，我小时候过得苦，我只能一步一步朝高处走，我没得选。我抽回手说，乔诗雅，你没什么时候是没得选，你随时都有得选。他忙要再来牵上我的手，有另一个人挽住我的胳膊。李嫣推了他肩膀说， Boss 不接受任何不经他本人同意的身体接触，而我也不接受我男朋友被另一个女人牵着手摸脸蛋，姐姐自重一些。乔诗雅愣了，李嫣接着道，还有你这张脸，我可以带你去我公司报销，我会尽量给你复原。乔诗雅不可思议地看着我，似乎等我替他主持公道，替他说话。我却扣紧了黎烟的手腕，对他露出一个温柔的笑。他默了半晌，忽然又哭又笑，对我说，其实我这一辈子唯一爱过的人是你，你是唯一让我有了恻隐之心的人，可我对你也只是到了有恻隐之心，远不及爱。比起你，我最爱的一直是我自己，我爱自己的方式太卑劣了，因此这都是我自找的。众叛亲离也好，你不要我也罢，这全是我自找的。他最后喃喃自语地走了，都是我自找的，我自找的，我自轻自贱，全是我自找的。他朝医院走去，李嫣问我，要不给他找个精神科看看，看着像是精神有问题了。我说，算了，以后他咱们没关系了。真的，真的。我回身，太阳高悬，我看着他一步一步走进大楼负下的阴影，瘦小的身影像是被风一吹就会倒地。我与黎烟在阳光下与他划分开来，从今往后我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了。我忽然回想起我第一次心动的那一刻，大院聚在一起晒太阳的姨姨们打趣诗雅，指着大院里的孩子说，诗雅以后想和谁在一起。诗雅跑过来拽着我的胳膊袖子不放，他目光炯炯看定我，微弱的气息喷洒在我的脸颊，对我说，我长大以后想和你在一起，你觉得可以吗？少女绯红的脸颊引人心动，爱意如野火燎原。可如今我们都物是人非。好了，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谢谢大家。